那这个地方就是顺延，这个地方没有，对。那之后五天之后的话呢，哎，又会碰到什么？这四天对，又碰到这一天跟这一天，所以变成这一天了。好，所以你会发现呢，如果用 workday 的话呢，就会比较人性一些些，自动会避开了。好，所以这个 workday 如果你将来呢会遇到这种状况的话，哎，一下就可以搞定。好，这部分的话，我想给各位参考。 那一般这个是刚好是之前有上课同学问到，所以我顺便补充说明，OK workday 哈，那这里的话呢，再给跟各位重点提示一下 ，workday 哈，它需要有三个参数，从什么时间开始，这一个日期嘛哈，然后呢几天之后，所以几天的话呢，你就给它几天，然后呢 holiday 就是给它一个国定假日范围，按确定就会算出来哈，所以这个 workday 还蛮好用的。 接下来的话呢，就是刚刚有提到，就是说这个地方如果说要让它怎么样呢，配合 is blank 一样嘛，跟刚刚一样，就是把这个范围剪下来，然后插入一个函数啊，这地方 if is blank， 所以这边的话呢，也是一样再插入这个函数哈，然后呢去判断什么这个储存格里面有没有东西，如果这储存格有空白的话，那我们就是给它空字串，反之的话呢就是给这个。 按确定就好了，好，你会发现这里面如果空的，那就不会有错误讯息的。那其他都一样，所以这个后面请各位自行去完成，好，自行完成。再来的话呢，这个订单编号也是一样，底下的话呢跟客户一样，就是要做下拉选单。所以下拉选单呢，请各位也在商品的地方，请你在这个地方选取之后的话，从选取范围的嘛，名订单列，也就是上面会多一个什么名称，叫做商品编号，对不对？ 按确定之后的话，那之后呢，我们可以在这个范围里面有没有把它整个，因为整排都要下拉选单的话，你整个选取，然后呢再到这里面怎么样呢？再到资料验证一样嘛，你就在这个名称上面呢，本来没有的按一个 F3， 会找到什么商品编号，按确定，再确定，那这个地方呢就全部都会有下拉选单。那一样的方法哈，我们要如果要让它怎么样，点了它之后呢？ 这个地方要查，要出现什么呢？出现清单的话，有没有？那也是跟客户编号刚刚做法一样，就是先用什么 row 什么呢？减掉，因为我现在在第七列嘛，那第七列是一号，所以呢，我就减掉多少？减掉6嘛，就是刚好一。那格式我要两码，就是00。那还要判断什么呢？这个 B7里面 是不是 blank， 是不是 空的？ 如果是空的，就不要显示，哦，所以这个公式我想应该看得懂了，跟客户编号一样，所以这里的话呢，我们就不再详细说明，哦，所以这个部分编号请各位自行再完成，再来。